员。横起竖粗，这个竖法要短小，像右上方写的，间距比较大，横撇，横短撇稍微长一点，捺笔用反捺由轻到重，竖法要细。要短一点，横折，这个横要细，竖要粗。里面那个横画尽量向上靠，要写的轻一点。所以横笔整句，这个细短这个粗和长，上面宽下面窄，这个向左边弹出去，